嗨，大家好，这里是王艺琴。今天讲的呢，也是一个神话故事，就和我们之前讲的那个美人鱼还有后羿射日这两种类似的故事。不过这篇故事呢，在中国已经被做成了一首歌，然后就稍微有一点点诡异。就是我现在在放的一首歌，它的名字叫做子不语罗刹鸟。子不语的话呢是这个神话小说的名字，罗刹鸟呢就是子不语里面的一个生物。罗刹鸟的话很明显就是一只鸟类，是一只小鸟，也不算小啦，但是它是一只鸟类。然后呢，这只鸟是什么样子的呢？我们可以看到这里，当当，它是一只浑身漆黑的鸟，漆黑黑色的一只鸟。然后呢，它平时吃什么？吃什么？我们人的话呢，就吃肉。人的话就吃肉，或者说蔬菜，比如说胡萝卜呀、西兰花呀、青菜这种。然后它是神话中的动物，罗刹鸟，它吃什么呢？非常非常恐怖。罗刹鸟它吃的是，当当当当，吃的是人的眼珠。眼珠子也叫眼球，在国内可以说眼珠，也可以说眼球。罗刹鸟它平时吃的食物就是人的眼球。那么我的这个故事呢，就是根据刚刚的那首歌，这首歌的故事来告诉大家大概是什么样的一个有点恐怖，有点吓人的一个故事。首先，我们已经了解到它的背影了，就是罗刹鸟是吃人的眼睛的，对吧？那这个故事是怎么开始的呢？开始的话就是我们看到古代很早很早以前，古代有两个人，一个男人，一个女人，他们干什么？他们要结婚了。结婚就是你看，给你戴上戒指，然后也给你戴上戒指，然后我们就结婚了。这两个人就这一男一女准备要结婚。然后婚礼在中国的婚礼习俗，古代的习俗呢是需要新娘，就是这个新娘是需要坐到一个轿子里面去的。轿子，你看我们看到1、2、3、4，四个人会抬着一个轿子，抬着轿子。我们的新娘就坐在这个轿子里面。但是我们看天上又发现了什么事情？我们的罗刹鸟看到有这么一件事情，就是结婚那个轿子里面有一个新娘，她马上要结婚了，新娘马上要结婚，然后她做了一件事情，做了什么事情呢？来，我们来看，当当当当，罗刹鸟变成了和新娘子一模一样的人，就是这只小鸟变成了人，快看，变成了新娘子一模一样。也就是说，现在这个轿子里面就有两个人，两个新娘。然后呢，后面要发生什么事情就很诡异了。在古代，我们知道，在中国的古代，一个男人可以有很多很多个女人，
可以有很多很多个女人，可以娶很多的女人。于是乎呢，到了他们拜堂的时候啊，我们看到他就爱上了2个女的，他爱上了2位新娘，爱上了2位新娘，想要同时迎娶这2个新娘。于是乎呢，他就嫁给他们了。这2个罗刹鸟和新娘就一起嫁给了新郎，非常悲惨的一个故事。然后结果发生了什么？我们可以看到，结果就是在他们喝酒的时候，这只罗刹鸟吃了新郎和新娘的眼睛，吃掉了。然后结果呢，就发生了很大的混乱。结果呢，这只罗刹鸟从人又变成了一只鸟，然后它就飞走了。这就是古代的一个比较凄惨的神话故事，讲的就是以罗刹鸟为原型，讲了一个男人不要3心2意的故事。然后我们也可以看到罗刹鸟它的2个特点，第一个就是罗刹鸟它可以变成人，然后第二个就是罗刹鸟它食物吃的东西的话，其实就是吃人的眼球。这就是罗刹鸟的故事。然后呢，他的这首歌我再跟大家说一遍，他的歌有一首歌叫做《子不语罗刹鸟》，讲的就是这个生物的故事。然后这大概就是我们这次的神话故事啦，如果感兴趣的话，以后还会有更多的生物介绍给大家。那我们下次再见啦，拜拜。